这水龙头怎么失灵了？坏了！快看看关总闸呀！哎呦，总闸也坏了！没事吧？我疼死了！没事吧？虽然是深秋，但是洗个凉水澡也蛮舒服的嘛，可以每天都洗一次。没办法，谁叫我这么年轻呢？你是我的小苹果。郑生，怎么了你？你现在讲话方便吗？方便啊，怎么了？他没有欺负你啊？你听起来情绪不太好。没有。你会讲笑话吗？想听笑话呀？行，那我给你讲一个啊。讲吧。从前啊，有一只公的鹿，它呢在马路上跑，它跑啊跑，跑啊跑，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。你猜后来怎么着？后来它就变成了一只高速公路。不好笑啊！不好笑，我再给你讲一个啊。胡少峰是哪里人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会知道？他是河南的。不信你把他名字倒过来念试试。冯绍峰啊。心情好点没有？没有，我就是一个人无聊了。好了，你去上班吧，我也去忙了啊。谢谢你啊。好，拜拜。
哪儿来的？回哪儿去？我做错了什么？你做的最错的，就是不该来。别扔我！都被扫地出门了，还说没事啊？我就知道你没事不会给我打电话，果然嘛，一进门就让我看见这惨烈的画面。他以为这样就能赶我走？也太小看我了吧！是，他们呀，就像以前的我，使劲的折磨你、折腾你，以为这样就可以把你赶走，但是他们忽略了你是打不死的小强，你是不会疯的。最终变疯的只能是他们自己。哎，说真的，不想待就别待了，回去吧。在这儿跟这帮烂人耗下去，也不是什么办法。我现在就剩下4个字了：血战到底！麻将啊！哎，小川建好了网络，以后我们可以视频通话，你就不用这样每次都跑来跑去了。那要是我自己想跑，是吗？自己想跑，想跑你就跑呗。趁着天没黑，你快回去吧。我走了，他们还不知道怎么欺负你呢。你也不可能一辈子保护我呀。我会照顾好自己的，你放心吧。这是什么？辞职信？不是，这是一份申请调动书，我想去崇明岛办事处。王总，我知道，今时不同往日了。从前我是仗着我妈在 JM 横行霸道，想去哪个部门去哪个部门。但这一次，你相信我，我是经过了深思熟虑才做出决定的。为什么偏偏是崇明岛？因为我想得到更大的空间。不是为了宋暖。你知道这么多实习生，我为什么偏要派宋暖去崇明岛吗？不是为了惩罚他吗？这只是原因之一。他去了崇明岛才几天，就发现并汇报了问题，建成了网络，还装了打卡机。你知道这说明了什么？说明当初我并没有看错他。
从我第一次见到宋暖，我就发现这孩子身上有一股轴劲儿，在别人看来可能是较真儿、古板，不会变通，但是在我眼里，这恰恰是现在年轻人身上很少见的优点。你要知道，就刚才我说的那几件小事，之前去的人没有一个能够办到，只有宋暖。这么说，你不光是为了惩罚他，我是希望宋暖能把他身上的小火焰燃烧到崇明岛。现在看来，他做到了。所以张胜，我现在很犹豫。如果我同意你的申请，宋暖就得不到最大的锻炼。只有他孤军奋战，才能够破釜沉舟。所以，给我点时间，让我再想想。你们俩，公司现在有一个重要的任务交给你们。是这样的，宁波有2家单位向我们订购了2套通讯转换器，事情太急了，来不及走正常的物流程序。陈总说了，让我们派车送过去，你们俩负责押车。还有啊，你们必须教会人家怎么使，一直教到学会为止，明白了吗？保证完成任务。别说的那么轻巧，我可告诉你啊，这设备价值100多万，要出了任何问题，拿你们俩试问。100多万啊！哎，哥哥，你去厕所吗？别烦我，我睡觉呢。哦。车，快点！车，快点！哎！停车！哎！哎！你要干嘛？报警啊！报什么警啊？单位就会知道工作不要了。不行，这哥们还在车上呢。就华在车上也不能报警。站！精心准备了2个多月，这回可算赶上了。哎，大哥，平常净看别人得手了，这回咱也成了。哎呀，哎，看这身档次，这里边肯定装了好东西。好东西，发财了！2个笨蛋，我跟你说，哪有上厕所啊？车上还不留人呢。主要是咱们俩太聪明了。今天是个好日子。不要那么吵，好不好？啊！怎么还有个人呢？你不说是没人吗？你这瞎蒙胡眼的！哎，你俩是谁啊？凭什么开我们车？说，谁？我们是小王。你个傻货！别说，这儿经常发生这样的事儿，趁司机上厕所没拔车钥匙，开车就跑。锁了车门也没用，人家就是干这个的。这小子太缺德了，大白天的。这车都开走了。报警有什么用啊？车都开走了，跑得快着呢。电话给我，不行，给我，不能打。大家谁能给我接下电话可以吗？谁可以给我一下电话可以吗？不行，不行，给我，不行，干嘛你？不能打，报警我们就全完蛋，包括那什么哥哥，公司肯定统统开除，我还有老婆孩子呢。那我们见死不救吗？冷静，怎么冷静啊？
我怎么能行？想想办法。好，是你。嘿，才发现这妞长得还挺漂亮。漂亮你个屁哟！你看我漂亮不？哥，你比她漂亮。我跟你说，这妞留着就是个祸害。哥，你不会是想杀了她吧？别动，快点，别人乱我。使劲的！哎呀！哎呦！赶紧看看什么东西，快！不是大哥啊，不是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这全是英文。里边上来！哥，他嘴堵着呢，堵着，你还不给整下来？啊！哥，弄下来了。怎么样，定位上了吗？哎，定上了！哎呀，幸好他手机还开着。车好像已经停了，离山应该不远，位置还挺固定的。我只知道，我们公司是给国外做核实验的，他们研究完的产品，就让我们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去把它销毁。您说，这种事情为什么不让那些老员工来做呀？凭什么呀？又违法，又危害身体。走，咱俩赶紧拦车，走，快去。精心准备了2个月，第一次干，就偷个这玩意儿。不行，把车留下，把东西扔河里。那不行，这是害人的东西，扔河里那得害死多少人？王鹏啊，这封信你还有印象吗？没印象。等会儿，我看了一下，这封信落款是3个月前，是来咨询设备的。也就是说，你们都没有回复过，对吗？我没把它擦屁股就够对得起他了。等会儿，好，我明白了。喂，你好，请问是泰宇通讯设备公司吗？我是 GM 崇明岛办事处，我叫宋暖。我们3个月之前收到过你们的一封信，请问你们现在还需要设备吗？
真的太好了，太好了！那下午我可以去拜访你们吗？好，地址信封上有。好的，谢谢啊，到时候见。再见。那你说，我俩该怎么办呢？应该就是这儿了，他们肯定在里面。我跟你一块进去。哎呀，不行，现在不知道里面什么情况，你不能贸然进去。你必须答应我一件事情啊！你说，我一会儿进去，你在外面等我5分钟。如果我没有出来的话，就必须报警。好，一定。得找个什么武器？那个，你看这样行不行啊？你别揭发我们，我们俩现在就给你放了。对。反正这是商业垃圾，我揭发你干嘛呀？对了，你这个这个害人的东西，你赶紧给你们公司人打电话拉走，赶紧拉走啊，可别放这儿。我觉得就把它卸在这儿吧，这儿挺好的。别介，姑奶奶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赶紧找人把它弄走，这可不行，这个。就放这儿吧，挺好的这儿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，绝对不行，这可不行，赶紧，太危险。放开那女孩，放了！你是谁？他是我同学。你同学？同学。放开他，要不然咱们同归于尽！你赶紧好好站起来，快！师傅，车在里面，赶紧开走，赶紧！小川，吓死我了！怎么回事啊？那回头我再跟你说，你先借我抱会儿。哥哥，你别抱太紧了，我怕这炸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踢脚。小宋，谢谢你啊，大老远的还让你跑这一趟。没关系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其实应该是我们说抱歉，由于一些工作上的疏忽，我们没有及时回复您。现在幸好还来得及，我回去马上就准备资料。其实说实话吧，我们本来就已经没抱希望了。听说 GM 崇明岛办事处是个没有效率的地方，不过现在看来嘛，传言也不一定是真的。我们一定会努力，尽量做到最好。您放心，泰宇公司的业务我们一定会放在首位的。小川，你渴了没有啊？要不要喝点水呀？我还是觉得应该报个警。你报过去。喂，是110吗？我这边也有一个情况，想跟你们汇报一下。这菜挺好，是挺好。下回还是看看。来吧。米饭。
松啊，忙什么呢？我跟太乙公司联系过了，他们依然想要我们的设备，但是需要我们出示一份比较详细的资料。我对这方面不太懂，现在正查呢。呀，那得写不少吧？我现在写的都刹不住车了，现在2、3千啊，一会儿可能要上万吧，会不会太多了？哦，不多不多，这肯定得越详细越好。哎呀，不过你这么一做吧，我们感觉到很惭愧，这些事儿都应该是我们做的。我也是办公室的一员，工作谁做都一样。啊，那是，那行，那你忙啊。好。咱们办事处的事儿，轮得他管？就是啊，这要以后形成风气了，咱们还不得累死啊？那你说怎么办？不能让他得逞，这单生意也不能让他做成。这但凡做成一单，以后咱的工资就不是死工资了，那就是提成加绩效。我说这小姑娘怎么想的这？就知道瞎折腾，争着表现。那人家正在兴头上呢，咱有什么办法能拦得住人家？哟，皮皮，是不是叔叔声大吵醒你了啊？忘了。他这病就没有别的地儿可以治了吗？能去的不都去了？现在我能做的，也就是多陪陪他呗。他妈已经跑了，现在他就剩我了。15000字呀！我写毕业论文都没有这么浩瀚过。OK， 完成了。好。哎呀我的腰啊！
啊。子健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啊，不怎么样。那我再练，没问题。好。张胜，哎，陈总，关于你上次的申请，我考虑过了，我同意你去崇明岛。真的？真的。但是有件事情，我必须要跟你交代一下。公司守则有明确规定，同事之间不能谈恋爱，这你知道吧？知道。所以，我希望你能严格遵守这条规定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好，那你尽快出发吧。谢王总。你们有谁动过我的电脑吗？你天天在这打台球，没兴趣动你的电脑。可是我昨天把文件都存在电脑里的，走的时候都还好好的。哎，那你们谁看到没有？没有。我们都没人看到啊？那就奇怪了呀。这个院子里不就你一个人吗？你俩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。总算有点用处，啊！宁波方面来电话了，表扬了你们，说你们态度又好，又有专业水准，给予了高度的肯定。不要骄傲，要戒骄戒躁，继续努力，加油！加油！这次咱俩算是有惊无险哈。应该说是凭着咱俩的机智和勇敢，战胜了笨贼，赢得了荣誉。小童啊，今天办事处加餐，每个人都有份儿，赶紧去领。我不。不是，你工作再忙，饭总得吃吧？不能仗着自己年轻啊就不吃饭。你看你都瘦成什么样了？工作没做完，我真的不吃。啊。
就不出去，写完我就考盘，看你们还有什么招。哼哼。天上掉下个林妹妹，是一朵情大春色。我的警惕性高了，不上当还。不吃饭可以，不上厕所不行吧？真轻松啊！哎呀，这么长时间。非把我们逼成这样的。走开！电脑搬走了，你们还想怎么样啊？我输了，我不跟你们斗了，行吗？初一见长啊，在我脸上做西红柿炒鸡蛋是吗？疼吗？我还是不敢相信，汪总居然把你给放过来了。你是不是骗我呢？你是不是被 GM 公司给开除了？啊？这个口袋，来，伸进去拿。自己看。把实习生全发过来了，往咱们这儿倒垃圾。我是自愿来的。你自愿不自愿跟我们没什么关系，填个表回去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是来工作的，不是来走过场的。来了个帮手，我只站在正义的那一边。你也行，行，走着瞧。